平整草皮上出现了一个洞，不论大人小孩，如果没看到，可能一不小心就会踩空。更何况这里可是一座足球场。走近看，杂草中出现大大小小的碎石，还有一片玻璃碎片，甚至过去也被目睹草地上插着黄色小旗子，要民众小心红火蚁。这里是新竹南寮公园，前身是河川福腹地，前新竹市长林志坚投入了1亿元改造，因为新竹市都没有一座标准的足球场，所以他也特别在这公园里规划了比赛和练习用的两座足球场。只是现在却有议员爆料，从2018年启用至今，漏洞百出，根本踢不了。现场呢，都有草地上呢都布满了这个碎石子，当然没有像棒球场那么3公分那么大，但是有至少有0.5到1公分的碎石了，都是满满的在草地上面。所以当然那个足球教练说，这样的场地呢是没有办法进行相关的这个足球赛事，甚至呢他们连练习的足球都没有办法在这边来进行了。就像是新竹棒球场2.0，其实南寮公园不只有足球场，还包括了槌球、篮球场和共融式游戏区等等。当初前市府将荒地活化再利用，宣称要以全民使用为目标，只是过了4年多，一场正式的足球比赛都不曾办过，只能当作射箭的比赛场地。会尽快请专业的人员来去了解足球场的规格是否能够有机会改善修复，来符合办理比赛的这样子的需求。不止棒球场，连足球场品质也被质疑。高虹安表示，红火蚁目前已经扑灭，至于其他部分会盘点预算，尽可能改善，改朝换代，问题一一浮出台面。 TVBS 新闻陈世铭、钟永轩新竹采访报道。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让您扩大视野，掌握趋势，接轨全世界。恳请订阅，开启小铃铛。